山猪园，里面会不会有很多山猪啊？哎，那个猎人一定知道我们要找的人。猎人一定知道我们要找的人。山猪跟猎人很有，我们要找的就是猎人嘛、啊。所以那个人一定知道猎人在哪里。对，我们讲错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去找那个山猪园里面的人。你要不得喊？我们赶快去问一下人，看他知道那个猎人在哪里。哇！你以为这样子猪就会出来跟你相会？对不起，有人在吗？喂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欢迎欢迎，阿伯。请问阿伯是山猪？阿伯阿伯。你有骑山地哦？有啊有啊有啊！欢迎欢迎。啊，你是猎人吗？为什么有山猪？哎，我是专门在饲养的。饲养的，全省唯一的政府核准的生产牧场。啊，不是自己去抓的哦，不是你自己去抓的。以前很多人抓，这以前的很多。那这边你很多猎人哦。哦，这里全村都是猎人。全村都是猎人，你也是吗？哎，我不是。你不是啊、哦？那我们要，那既然全村都是猎人，我们要找城市猎人在哪里？城市猎人，对，应该是我跟你，我们三个都是。哇，好巧！你可以让我们看一下山猪。好，好，欢迎欢迎，这就是啊，这就是。老鼠哎、欸！我觉得好像大老鼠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！哇塞，我觉得好恶心。不会啊，好像大老鼠哎！好像大只的老鼠。哇，这更恶心！走，走进去。这更恶心啦！那我看到你发才觉得恶心。哇，好怕那个厚哦！它是闻的味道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对对，一直在这动一动。它是这个是水梨，它专门采麝香。你看，麝香从这边采。好恐怖！采给你看，可以采给你看。会不会攻击人？这样先听它声。哎呀，叮当个。它后脚有蹼哎。啊，那好像好像杜宝宝哦，杜宝宝。这你看牙齿像杜宝宝。这个好恐怖哦。我这人家你剩啊。是小只的，我开始剩。我不敢，请问你去。太快了，开始剩。它会咬人？不会啊。这养多久了？你有几只？这个有500多只。你养这干嘛？养这个专门采香。不要，你不要吓我，跟你讲。你敢吓我，翻脸。哎呦喂啊，对。我没有要吓你呀、啊，我是要给镜头看呐、啊。吓死了！我是要给镜头看，你看像不像老鼠？看像不像老鼠？这种人很怕，我也很怕。你怕不怕？哎哎哎！哦哦，太害怕了，你怕不怕？哇！啊！它会叫啦！我觉得好恐怖哦！你会啦！你会啦！下次我也会怕！下次我也会怕！等一下，等一下！不会怕！你会让它跑，好。不会怕，就这样踩。那要先给它按摩。按摩它的鼻啊、哦，鼻做一壶，鼻子有线产香，这有两个淋巴线。我知道，秀琴，我们燃烧的那个，我们燃烧的那个麝香就是这个香味。哎，你给他摸看看，摸那个屁股，给他摸摸这样。哎，好，阿奶，你先走一走来，你先摸了。来，来，按揉，揉一揉。各位观众朋友，这个就是麝香，我们烧那个精油，这个就是麝香。很香，你要揉揉100下。是啊。这边上下面最好，你要点。他会不会紧张大便？不会，大便是上面。这边是大便，我们请他们闻闻看。你要摸，好香哦！还有我给摄影，啊、我给摄影师闻闻看。这很香的，很香的。他闻到了，有没有？这很香的。这个就是，原来这就是麝香，麝香我终于解答了。对，你回去养吧。阮永光先生饲养的雪梨是来自北美洲的阿拉斯加，外形酷似老鼠，除了体型超大之外，脚有蹼也是最大的差异。全世界有3/5的麝香来自这种梨类的动物。雪梨3岁大时正式产香，一只一年仅能取得10公克的麝香。跟那个一样吗？不一样，这是同科不同种。哦，同科不同种。对。那大小会不会有差？长大以后？长大以后就是这样啊。这会有麝香吗？这都是专门采香的。这也会。
有一种是没有香，这是有香的，有香那个尾鳍很大。谢谢。他们吃什么啊？什么都吃。他们多大可以长到这么大只？刚刚小只。8个月。8个月就可以长到这样、啊。对对对。哦天哪！我其实好像突然觉得胃有点痛。水狸来自于南美洲，和刚刚的雪狸都不是保育类的动物，它们最大可以长到7到8公斤重，就连叫声都一样，听起来有点像婴儿。但是阮先生说，在饕客眼中，它们都是又香又好吃的上等肉。它们的肉质吃起来是什么感觉？像什么？哎，香的好吃。像什么？像鸡肉还是像？还是像老鼠肉？像麝香的肉。麝香的肉没吃过，我们就没吃过。这叫做麝香水梨，等一下吃看看，是不是吃起来香香的？当然是很香啊，是国际认定好吃的东西。啊，这一只要多少钱呢、啊？这一只要8000-9000块。哇，不便宜。哎，对。那其他的肉也要这么贵、啊？哎，对啊。有没有人这个好不好养？这个很好养。你看那两只，很好养。哎，对。慢想养的，你知道吗？那就不用，哎、就老鼠、哦，就不用烧那个精油啊，哎、你就要每天烧它屁股是不是。不是啊，闻起来会很舒服。那外国人说的闻起来很爽快的味道，就是很爽快的味道。哎、嗯，那水泥，你会不会写三株园吗？三株园，三株啊。我的最原始的工作是这个牧场是三株，我最原始的工作是三株。三株啊，这边有下面一个生产牧场。这里3.3公斤，哎，等一下可以算一下，啊，这里是三株，对，三株跟一般株完全不一样，啊，不一样，不一样，对，它比较短还是什么？哎，第一个它的毛，獠牙，哎，第一个獠，哎，獠牙是什么猪都有獠牙，它是肉比较结实啊，很多猪都肥肥，然后，这也不一定，它的形态哈，本来吃得好就会肥，它第一个是嘴巴很尖，第二个是耳朵很小。后来它的毛是一段白的，一段黑的。耶！哦。后来它的指甲比较长，后来它的你不管它怎么大，尾巴都一点点，尾巴很长就不是了。听说山猪很凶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山猪，哎、欸，对，对。你有没有被攻击过？这个每个人都专业的都有经验过。阮先生，这是山猪蛋对不对？哎、欸，对，这个是，其实不是的、啊，这个是以前我们后山哦，都有很多山猪哦。嗯。哦，它有一段时间都会下来，它会攻击这边的。猪啦、啊，哈、哦，会吃这边的民间的猪啦、啊，那个鸡鸭啦、啊，或者小牛都吃掉。啊，后来这边没有办法，就请求民意代表协助、啊，请求那个设计协会来设计打下来啊、哦，杀开就有这些东西啊。哦，从猪的身体里面，它就没办法消化的东西。哎，对对，没有办法消化，那我就把它要回来这样。这个好像那个。这些俗称山猪蛋的毛球都是山猪偷吃家禽家畜的铁证，在山猪园除了水狸山猪之外，还有许多珍贵而且可爱的保育类动物。除了一般人较熟悉的梅花鹿之外，在这里还有难得一见的雪鹃，以及和雪鹃长得很像的白黄。阮先生之所以会饲养这些稀有动物，除了是兴趣之外，更是希望它们不会在台湾彻底的消失。啊！你有没有听到一个声音？啊、那个是老板刚刚在杀那个水狸呀、啊，雪狸，然后在烤那个雪狸。可是他说要待会要请我们吃哎，可是他说那个肉真的很好吃哎，我觉得我好尴尬。如果待会不吃的话，那两只是不是死得太冤枉了？又想吃，可是要。哎，兄弟，你们礼拜休息了吗？啊，我妈妹啊，不敢管妹妹妹妹。哎，带你一餐后，我看到晒啊。谢谢。好棒哦！我突然怎么觉得好像一个布袋戏有走出来告诉我们那个，会不会想太多了？不是，因为你看那个谁，你刚才看到那个雪梨这么可爱，然后你可以想象他在杀，然后吃他的肉，有点不忍心。可是老板又说那个肉很好吃，对，老板又说那个肉是所有的肉是上等肉，太尴尬了。你会不会吃啊？我不知道哎，可能要看待会炒出来什么样子。可是有点期待，就是。可是其实我已经闻到那个香味了，我想我待会还是会吃吧。对啊，你比较敢吃哈、哦。对啊，没什么不敢吃的，很期待。那我们期待一下吧。饲
养这些动物是阮永光先生最大的兴趣，山猪园也因为这些稀奇可爱的动物而吸引不少朋友来参观，而提供来访客人朋友道地的山产美食，自然而然成为阮先生未来规划要走的路。因为他说，台湾在加入 WTO 之后，农牧业的冲击会更大，唯有另辟生路，推出特殊的产品，才能让他心爱的牧场永续经营下去。那么会做菜哎，而且是很香。我们上海没有吃，我们现在吃吃看，老板炒出来到底。对，等一下，我要先搞清楚，刚刚像老鼠的那个，它是麝香水梨，就是我们刚刚后面那个闻到味道的那个，闻到一个麝香味，对对对。我现在已经闻到那个麝香味，对对对，这是他们的肉啊，麝香是从这边采的。你先，我自己来。真的是有一点点那个麝香味的味道，对对对，真的很香。味道吗？全世界有五分之三的麝香是从梨科动物的采过来，真的。啊，五分之一是从麝香猫，啊，剩下来其他会很香的，有麝香味，这不是放药的。可是有酒味。啊，这当然是放药。是要去它的，还是会补？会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它的肉是辣辣的？因为有姜啊。有啦，姜啦，不是肉啦，肉是有麝香味。可是你吃到姜了。好两，你咬的姜，刚才可能咬到姜片，就是很那个色香。那你咬下去，它的肉都有色香的味道，对，就是很重，奇怪，哎，你好，是公的，你现在吃的是公的比较重，母的那个色香味就不重，公的，哎，对对对，贵就是贵在那个公的，而且它的肉哈，哎，吃起来有点像鸡胸肉，可是比鸡胸肉还要再稍微肉质 Q 一点，啊，对，这是它的特色。实在是因为刚刚啊才认识麝香水梨，接着就必须要吃它的肉，让人觉得很不忍心。不然的话，说真的是蛮不错吃的哦，因为它那股自然的麝香味，再加上料理之后的香喷喷，真的是非常别致的味道。当然啊，桌上其他特有的山产料理，马修告赞哦。这次我们决定收集最原始的麝香味，阮先生则希望借着这个机会送给大家一个价值50万的大礼。那时候你有说，因为老板不会这个技术，可是他去请人家来教你，对对对，花了50万一个技术，对对对。哦，所以现在就是说，希望我们现在这个技术能够 WTO 以后，我们的农民台湾的农民减少一些冲击，把这个技术免费传给大家。好。好，就这样。好好，这个好。在要采香的时候就是它的尾巴有两个线囊，尾鳍有两条线囊，以产香为闻名所以叫麝香水梨你要从它这里。为什么要按摩？因为它这里有两个麝香线，对对，会分泌麝香线，就是要经验的五连感官，牛奶挤牛奶一样好，就这样。按摩一下。嘿，先按摩一下啊，伟人公这里下胸斜高胆混，就是那个睾丸呐。啊，其实不是，因为它在那个生殖器它在这生殖器跟这个肛门的中间啊，大家误会以为它是高胆固醇这不是它是这样，因为这是本来叫一个台了你像它是不舒服啊？不是，因为不是好这样它这个是麝香线，它有六个头，这个可以慢慢你可以现在那个这个叫做麝香线，好这样好，它这个有六个洞啊，现在它遇到空气以后，它会变成黑色，它刚挤出来是黄色的，嗯哼，是这样好。麝香采集之后还要经过2年的纯化才算完成，所以我们的瓶子还要等到2年后才能再打开。好，阿元哥来，好，慢行慢行。